Learn Chinese online. Learn Chinese online. 您好，这里是张师傅电器。您好，这里是张师傅电器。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的吗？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的吗？我的空调坏掉了，我要预约师傅过来修理。我的空调坏掉了，我要预约师傅过来修理。好的，请问您的空调有什么问题？好的，请问您的空调有什么问题？我的空调一直漏水。我的空调一直漏水。请问周二下午3点过去可以吗？请问周二下午3点过去可以吗？可以的，可以的。请您给我地址和联系电话。请您给我地址和联系电话。我的地址是中山路10号。我的地址是中山路10号。我的电话是我家里的空调坏了。我家里的空调坏了。空调吹了很久也不冷，一直漏水。空调吹了很久也不冷，一直漏水。师傅，请问我的空调今天能修好吗？师傅，请问我的空调今天能修好吗？应该没问题，只要把这个零件换一下就好了。应该没问题，只要把这个零件换一下就好了。修好了，修好了，一共300块钱，一共300块钱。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的吗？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的吗？我家里的洗衣机坏了。我家里的洗衣机坏了。洗衣服的时候会发出很大的声响。洗衣服的时候会发出很大的声响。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的吗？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的吗？我家里的冰箱坏了。我家里的冰箱坏了。我的冰箱温度太高，食物都坏了。我的冰箱温度太高，食物都坏了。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的吗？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的吗？我家里的地暖坏了。我家里的地暖坏了。开了很久也不暖。开了很久也不暖。师傅，请问我的洗衣机今天能修好吗？师傅，请问我的洗衣机今天能修好吗？缺了一个零件，估计要明天下午才能送到。缺了一个零件，估计要明天下午才能送到。师傅，请问我的冰箱今天能修好吗？师傅，请问我的冰箱今天能修好吗？
可能有点困难。这个冰箱太旧了，可能要换个新的。可能有点困难。这个冰箱太旧了，可能要换个新的。空调，空调，冰箱，冰箱，洗衣机，洗衣机，暖气，暖气，地暖，地暖。师傅，师傅，电器，电器，预约，预约，修理，修理，漏水，漏水，温度，温度，声响，声响，零件，零件，